很高明是吧？哦，知道了，知道了。还有你那个最后考核的那个工作规划写的怎么样了？哎呦，我写了将近60多页呢，尽全力了我都。行吧，这方面我对你小子还是比较放心的。谢谢方总夸奖。那这么着，我先过去，你过一会儿再过去啊。哦，我知道。姚总，你节哀顺变。谢谢林总啊。菲菲那边怎么样了？公司的事儿啊，先不用他着急，让他在家多休息几天。这孩子也可怜呐，他妈走得早，我把他拉扯大也不容易，好不容易这要结婚了，又碰上这种事儿。苗总，您也要多注意身体啊。爸，您先进去吧，我还有点事儿，打个电话。哎，行。喂，往你后面看。你们怎么来了？宋局说你要去葬礼，这样也好。我们在明，贺子轩在暗，配合行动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小飞，节哀啊！有什么事儿你就说话啊。等一下，你们来干嘛？有必要追得这么紧吗？我姐的精神压力已经够大了。你别误会，我们这一次就是来祭奠贾先生的，而且之后的调查也需要你们的配合，大家彼此尊重，都好办事儿。好吧，不过既然你们已经祭奠过了，能不能请你们离开？今天来的都是我爸和我姐的朋友、同事，你们国安的人出现在这儿，公司会传闲话的。我们穿的都是便服，不至于吧？至于。你们今天来是不是来找凶手的？我在书上看到有很多凶手会参加受害者的葬礼，我们现在是不是不安全？你说的这种情况呢，一般都发生在连环杀手身上，所以是你多虑了。你现在还在上学是吧？研究生快毕业了。真好。苗露，这次的事情我们还在调查，我们怀疑你姐夫可能死于他杀，但并不代表嫌疑人会一直针对你们家进行行凶，并且我们也可以向你保证，我们会尽最大可能保护你还有你家人的安全，所以你也别自己吓自己了，好吗？还有一个事，可能需要你的帮助。要我？
我能帮什么忙啊？因为你姐姐跟你父亲呢都在相关行业工作，所以对于贾先生的事，他们或多或少会因为工作的原因存在一些偏见，看不到事情的真相。我姐和我爸不可能参与贾长安走私的事儿。我们相信你说的。我想说的是，在这个案子里，你相对的置身事外，也许可以更客观地看到一些事情。如果你发现什么疑点，请你尽量告诉我们，好吗？我们这就离开了，你快回去陪姐姐吧。谢谢你们啊。咱们这就走了？苗路这么一闹，有心的人肯定已经注意到我们了，再留着没意义。走吧。哎，你们跟苗路聊什么呢？没聊什么，被嫌弃了。啊？我们跟苗路说话的时候，有人盯着吗？没有啊，我特意留意了。这贾长安面子够大的，派了这么多人。什么贾长安的面子，这些都是苗焕阳的面子。嗯，也是。所有来的人都已经记录了吗？那必须的。不过这有什么用呢？要是能在旁边监听一下，听听他们说什么还差不多。不合法呀，想什么呢？饿了？嗯。我现在啊，要能回家吃我妈做的一顿饭，那就好了。给你惯的，嘴可真挑。要不静姐，咱们下班以后，你给我做一顿好吃的呗。要不这样，我给。